最后还有3个大家可能会关心的细节问题：一、噪音，我们也实际测试了8款吸尘器开机后的噪音情况，根据噪音的大小可以大致分为3个档次，66到67分贝左右的有3款，分别是美的、小米和小狗。稍微吵一点的69到70 dB 的是2款，德尔玛和海尔。剩下3款则是最吵的，74分贝以上，分别是扬子、奥克斯和苏泊尔。2、电源线长度，有神吸尘器一大弊端就是电源线过短会导致要不停的换电源插口，但过长的电源线又可能会绕来绕去，不方便整理，特别是我们这8款在一起用的时候，挺崩溃的。当然，这个长度没有什么标准，大家如果要购买，根据自己家里的大小选择即可。每款电源线的长度我们也都进行了整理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德尔玛在杆子上其实是有一个绕电源线的地方。但我们实际使用下来，感觉这个做工不是很好，稍微用力呢，它就会掉掉，电源线也很难绕上。3、售后政策，关于售后的问题，可能也是大家比较关心的。虽然价格都不算贵，但服务不能太差吧？我们这些有神吸尘器大部分都是在某东自营旗舰店购买的，售后政策呢，我们也进行了一个整理。好了，关于有神吸尘器的测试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。为了方便大家观看，我们也根据测试情况进行了一个主观打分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首先是最贵的小狗，你说它真的完全吸不干净猫砂或者瓜子壳，那倒也不至于。但你把它拎起来一点也能吸进去，吸口太贴地了，有利也有弊。但是我觉得吧，从本质上来说还是贵了一点，499的价格让人毫无购买欲望。其次是最便宜的扬子，就这连杆2节塑料管，便宜也没问题吧？但就这质感来说，真的不建议购买。那通过我们前面实际的测试，我们这一次会推荐海尔 G16W 这一款，无论是头发、猫砂、猫毛或者瓜子壳的表现呢，都还是很不错的。边角和地毯的清洁也很到位，169元的价格在这8款当中也不算贵。剩下的几款当中，除了美的，我们也难分伯仲，大家可以根据实际价格和品牌信任度进行购买。至于美的嘛，它的吸力表现是8款当中最差的，正如我们前面所说的，建议改名美的推土机。最后再叨唠几句，有神吸尘器作为家庭清洁工具，吸完灰尘直接拖地即可，反正200元不到的价格，省了一点扫地的力气，你们会考虑购买吗？我是爱生活麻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